做好动作，最后一遍，好不好？啊！最后一遍啊，咱把动作做漂亮了啊，把意识想好了，然后练完了以后，下面要大家练功啊，功夫，武术不练功，到老一场空啊！来，天天都要准备，我说起来起，我不说不起，咱们一块儿做啊！好嘞，预备，走！我说的是收，我说错了啊，老师口令也错误啊，我确认错误啊，口令我应该是准备，声声收了啊，准备。 感觉啊，武术记住，分行。我看谁先起来，谁先起来，自己能站起来啊。记住啊，武术动作有个含腰，啊，武术动作是不光做好了，不光是做这个练伤的拳啊，练其他拳也是也很重要。注意这个腰啊，你把动作做成含腰了啊，你这个意识也出来了，动作也漂亮。啊，一个是含腰，一个是意识，啊，这种眼神。 啊，武术有话叫“技击为本”，是，啊，所以要技为本。还有一个什么？叫神为情，什么是神？告诉我，什么是神？精神，精神，你的意识。啊，说你的好了，眼神啊，你的眼神，你看出后面的神情，你看你是含情脉脉吗？还是那个对他有敌意啊？对，从偏重眼睛里边显露出来啊。坐好。 神为情，第三个是什么？行为义，就你动作想表现出来，是想进攻啊，还是想防守，都在这个动作当中，知道吗？知道三个吗？第一个是什么？神，第一什么神？神是什么？技为什么？技为本。第二呢？神为什么？神是什么？神为情，表达你内心感受的人。第三个是什么？义。 行为艺，对你的动作表现出行为艺，好，请。